消防第六大队的汐止副宣队在民国九十五年底成立，这几年来一直在做消防安全宣导工作，更是挨家挨户的去做居家安全访视。而在四号下午，隔壁邻居台北市南港防宣中队也特地来交流取经，希望让消防宣导工作推广得更好。由一群婆婆妈妈组成的防火宣导队，一直以来在地方做预防火灾宣导，而且透过挨家挨户访视，让居家防火安全宣导能够深入各个家庭。而在四号下午，台北市义消南港防宣中队就来到汐止进行参访，并且与当地的副宣队进行交流，场面相当热络。我们今天才约我们那个干事跟那个汐止的防宣一起交流，那也感谢我们的干事今天没和我们这跟汐止交流。那我知道汐止是非常棒的一个分队啦，所以我们很想跟汐止，而且又是很近啦，那我们要参观汐止他们到底是怎么样做得这么好，让我们南港也要来学习。今天很高兴跟这个南港的防宣分队来做业务上的交流。那其实防宣队呢，在地方上呢推动防宣的业务不遗余力，然后很多的志工妈妈也因为加入这样的社团，人生呢可以变得更充实。那因为汐止这边的副宣姐妹其实已经从事志工的工作十余年。防火宣导不论台北市、新北市，都是深入邻里挨家挨户去访视宣导，也针对独居等弱势族群做加强。当天双方也针对推展工作上做经验分享，希望学习彼此的长处，未来在推展业务上更顺利。所以我们成军的经验呐，还有各项业务的交流，希望说透过跟台北市端呢，两岸的这个加强联系呢，让未来防宣的业务可以更落实。那也很欢迎南港的姐妹过来，我们下次呢有机会也会到南港去。那希望说透过业务的交流，让地方的这个防宣的业务可以做得更好，然后把灾害减到最低。从创队到现在，市议员白佩如和副宣姐妹一起推展消防宣导工作，当天也到场来迎接南港中队到访，双方也都准备伴手礼互相送给对方。议员白佩如还特地准备了新北市议会的水果月历，让他们留下难忘的回忆。蒋雄慧琳，汐止采访报道。